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现在是秋冬季节，也是感冒咳嗽的高发季节，尤其是对于家里老人和小孩来说，本身身体就比较薄弱，再加上天气寒冷，时常变化，很容易出现感冒咳嗽的现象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多喝这个茶，把这几种简单的食材搭配在一起煮水喝，可以补充人体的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而且还可以稀释和分泌物粘稠度，从而可以起到止咳化痰的作用。相信很多人都有这样经历，那就是明明没有感冒，但是喉咙里总是有痰堵着，咳又咳不出。这种情况是很折磨人的。面对这种情况，不少人认为是咽喉炎或者是上火导致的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15克左右的陈皮。陈皮是广泛用于中药中的一种中药材，因为其丰富的营养成分而备受关注。在中药学中，陈皮具有调理胃肠、开胃和消化。陈皮还具有非常好的清热、化痰、止咳、开窍明目等等的作用。陈皮有很好的化湿行气，有助于排出体内的毒素，提高肝脏的功能，还能够抵抗感冒病毒。陈皮具有清热化痰的功效，能够帮助我们抵抗感冒病毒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，缓解咳嗽。陈皮能够舒缓咳嗽的症状，使患者更加的舒适。陈皮具有较强的祛痰化痰的作用，对于呼吸道疾病如咳嗽、咳痰、多痰、咳不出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它除了行气化湿、除口臭等作用以外，对于口腔异味、腹泻等症状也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陈皮属于是温性食物，含有多种草酸类物质，有利于改善失眠的症状。中老年朋友经常用陈皮煮水喝的话，还能够起到抗氧化作用，因为陈皮中富含黄酮类物质和柠檬酸，有助于延缓衰老，预防慢性疾病，稳定三高。接着再来准备3到5克的罗汉果花。罗汉果花营养丰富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蛋白质以及氨基酸、天然的花蜜等营养成分，还含有丰富的糖苷，具有降血糖的作用。同时，罗汉果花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具有抗氧化、美容养颜的作用。罗汉果花还可以止咳化痰，因为罗汉果花属于药食同源，其味甘性凉，入肺经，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，可以缓解因为肺热、喉咙干涩、清喉、利阴、消炎、止咳的效果，而且在治疗咽喉炎等方面有着特效。含有罗汉果的成分，因此它对于咳嗽、气喘、痰多、慢性病都有非常好的效果，可以很好的缓解慢性咽喉炎的作用。罗汉果花茶虽然喝起来是甜的，但是它不含糖分，因为罗汉果花中含有糖苷，不影响血糖，还有一定的降血糖作用，是糖尿病人和高血糖人群理想的甜味剂代替品。另外，罗汉果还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能够延缓肠胃排空，抑制肠道对糖类的消化吸收，起到一定稳定血糖的作用。接着再来准备1小把的紫苏叶，可以用新鲜的，也可以用干品。紫苏中富含丰富的蛋白质、维生素、膳食纤维、脂肪、钙质等，属于低糖、高纤维、高矿物质元素的一种食物。紫苏中含有不饱和脂肪酸，可以有效地降低胆固醇、甘油三酯的含量。对于心脑血管疾病，它是有一定治疗作用的。而且紫苏中的不饱和脂肪酸具有延缓衰老、保护视力、降低血脂、减肥等作用，具有一定的抗过敏作用，还可以有效地促进大脑发育，可以用来预防老年痴呆症。紫苏还有非常好的解表散寒、行气宽中、
解鱼泻毒等功效，能够治疗风寒感冒、咳嗽、呕吐等症状。紫苏还具有特异的香味，对于化痰止咳也是有一定的作用，能够缓解感冒引起的身体发热、无汗、咳嗽、咳痰等等的症状。接着再准备5克的甘草。甘草是一种广泛评价中医药领域的草本植物，它具有丰富的药用价值和养生能力，被广泛用于调理身体和治疗各种疾病。甘草含有多种活性成分，包括甘草酸、甘草次酸、甘草甜素和黄酮类化合物，其中甘草酸是甘草的主要活性成分之一，具有抗炎、抗氧化和免疫调节等作用。甘草对于呼吸系统的影响，还具有镇咳、祛痰和润肺的作用，对呼吸系统有一定的保护作用。它能够减轻咳嗽症状，并且促进痰液迅速的排出。另外，甘草还能够减少支气管痉挛、支气管扩张，提高肺部功能，这使得甘草在治疗支气管炎有一定的效果。再来准备5克枸杞。枸杞含有丰富的花青素以及矿物质等营养成分，适当的喝枸杞还能够达到润喉止咳的作用，能够有效的帮助缓解咳嗽的症状，对身体也有一定的保健作用。我们用清水把所有食材表面的灰尘清洗干净，然后控水捞出，直接倒入养生壶中，然后加入大约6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花茶键给它煮上30分钟，时间久煮一点，然后它们的营养物质才能够完全的释放出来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。30分钟后，煮好的茶直接倒入杯子里就可以喝啦。相信很多人都有这样的感受，经常在早上起床的时候，喉咙里总感觉不干净，有粘稠物又吐不出来，咽不下去的感觉，特别是在刷牙的时候还会引起干呕。为了把痰液咳出来，很多人用尽了各种方法，但是没有效果。中医认为百病皆有痰，痰的来源比较复杂，主要成因是局部，特别是咽喉部和肺部的分泌物所产生的。此外，喉咙局部出现了轻微的炎症时，也会产生痰液。当人体产生痰以后，人的下意识会把它咳出来。然而，有的时候喉咙里面的痰无论怎么咳，总是咳不干净，人会产生一种强烈的异物感，非常的不舒服。俗话说药补不如食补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不要着急去买药吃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就是可以挖痰的，一天喝2次，早晚各1次，所有的痰液都可以顺利的咳出，连喝3天彻底的治愈。如果您也有以上的困扰，不妨可以试一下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